他们也并没有消失，这让三毛开始怀疑起父亲的权威，但他也并不敢反抗。不过很快，一件事的发生让他解开了谜题。有一天突发暴风雨，父亲从高高的木架上摔落，当场昏迷。无奈的三毛拖着父亲找到朋友们寻求帮助，朋友们经过商议决定给他指出生路。码头人帮他把父亲拖到森林外围，只是他离开这里去人类小镇寻找医生。Quoi? Mais ça va pas non? Je veux pas disparaître pour toujours moi. 三毛一直谨记父亲的忠告，码头人一再示意他没有危险，作为朋友也不会害他。三毛壮着胆子冲出森林，自己果然没有意外。三毛高兴极了，毫不迟疑地拖着父亲去往人类小镇。他刚走后，鹿妈妈也出现在那里，双手合十为他和父亲祈祷平安。三毛就这样拖着父亲跨过杂草，走过田地，来到人类铺设的小路，而路的尽头正是一座小镇。Des tas de cabanes bizarres。越是靠近小镇，人类的欢乐声让他有些胆怯。他悄悄潜进人群。